蔡秀文无分，伊讲伊退避爱退可怜啦，伊是伫互人利用的一粒棋尔尔，伊伫互利用一个拍手尔尔，伊无信啦。伊讲伊感觉讲政治这条命，若是行安尼，伊伫遮受那多烦奈何。虽然讲伊的身骨失去自由，但是伊的心，我相信伊讲伊家己有那真开朗滴咧。要坐牢，那就坐牢，不然能怎么办？这种事情是我自己不能控制的，所以没有什么好讨论的，事情就是这样子。但是现在最快的打算是要出去被关了1年8个月。对啊，自己有做好心理准备吗？对啊，对啊，就是这样子啊。我觉得没有什么好害怕的。没讨论过。对，因为我没有。可是如果说现在这样照着走，是要进去关还是说要出那个钱？被关的打算的，可是您自己也跟法官讲说，那你婆婆现在心情怎样？她，哎，没有什么好或不好。好，扁办整个扁家都整个定调好了嘛，就准备好好去打二审了嘛，对不对？今天最特别是，哎，他以前那么恨蔡守信，他突然不恨蔡守信了。陈水扁讲话有的时候变来变去了哈，那不必太在意他讲什么话哈。他恨蔡守信也没道理哈，或者说不恨蔡守信也没有什么特别的意义。重要就是说，蔡守信面对了这一堆事实，有没有这个他们律师界的那个所谓的该当性的问题？说哦，这么多犯罪事实，到底是不是真的有这么情形？那个东西太清楚了嘛。经脉啦、啊，来龙去脉都很清楚啊。你赶紧讲，那法官觉得哦，这个没有犯罪事实的该当性，哦，就是说有没有符合这个犯罪事实的法条的地方，这很难反驳嘛。接下来说，你那个量刑啊，过去贪污罪人是怎么个判的？你法院告诉大家嘛。那个前段时间的严万进啊，多少？120万，120万判4年，没有12年8个多月，12年8个多月。那你是说无期徒刑啊？我所了解啊，对不起啊，下开你们司法界玩笑，无期徒刑啊，我问过法官，好像被关超过20年很少哎、欸。哦，都假释掉了，20年很少，所以无期徒刑来讲，就把当作20年看待，那名字好听而已啦。哦，所以你是觉得这个比例原则底下哦，你很难，法官很难帮他解套嘛。哦，那法官有没有很存心、很仁慈来的看待、啊、他儿子就是一回事啊？陈志忠，我刚才讲过啦，当然这个义隆兄讲说，因为他到法庭上有认错，认罪。前面有一大堆那么恶劣的行为，他还是 CEO 主谋啊。如果说今天要帮黄瑞健讲话，还有一点道理，他不是直接去帮助陈水扁去或者吴淑珍啊去洗钱，他是帮助他老公洗钱，我说还没话讲，对不对哦？所以以陈志忠完全操盘这个洗钱的证据又那么明显，请问各位，谁是 Evelyn Perkins 啊？就陈志忠嘛，连这种证据都被逮到了，你还有什么话说啊？所以变成说你陈志忠是直接轻判，我们觉得不公平。就你陈信瑜呢是重判，我们也觉得都拿来比较嘛，所以你今天不必恨蔡守信，你要恨的是谁？恨你自己为什么当时要做这些事情，这才是关键所在。伟哲啊，今天很特别，他特别这样拿出来讲说他不恨蔡守信，对不对？他反而说蔡守信心中是有恨的、啊，他还特别提了10点说，说他不相信到了高院都是蔡守信们啊，显然心里还是惦着啊。其实不管今天是这些我们扁办的刘导先生，或者是说这个振兴处他出来传达阿扁所说的话，其实坦白讲，我只是这样，我有个疑问呢、啊。刚这个蔡委员说，那现在要形塑一种氛围，那形在社会形容到最后终审的希望啊，不管是特色或怎么样，社会，我觉得到终审哦，那个太远了啦。3年5年都不知道，那现在形成的氛围能够持续？三生说这个案子可能1-2年应该有能够持续到那个时候。哎，因为还有好几个案子一直判，你不还有机密外交吗？还有这个还有二次精改，这整个审判的过程可能会很久了，尤其到三审定谳，而且三审到时候如果有发回起诉的法条或怎么样判决的法，到时候可能会持续蛮久。这第一个，第二个，阿扁现在已经说了要全面的，他要真全面的迎战，他要这个在二审的时候要努力的去为自己辩护，然后发掘一些客观的事实。如果是这样子的话，他这个时候去宣布这样子说啊，这个哪个法官怎么样，哪个法官有帮助吗？你说法官心里面听到这种东西，他会怎么想？那他这么想会影响，会不会影响到态度？我觉得事实上我们相信法官是公正的，但是如果法官有这样的情绪的话，你说会影响吗？我觉得会影响。以后我们现在看到是阿扁在出招，对不对？相对的，今天高院看起来是有点。那这样的对他并没有帮助、啊。高院是蛮谨慎，对不对？今天还特别开记者会啊，什么阿扁的这整个移审的路线图哈、哦，
都还特别画出来，对不对？给了很大的，说平常是用了什么羁押候审室，然后这边只要上一个楼梯，直接就可以进这个法庭去，说可以保障他的安全啊。然后这个是羁押的情况下嘛，如果是交保呢，陈翠萍如果在外面呢，就不需要这么复杂了，直接就出庭就好了，走正常的门就好了。为什么？你又提到一个另外重点，他有可能交保了。当然有可能，为什么没有可能？所以我是认为哦，大家现在不要心里是先有定见啊。那有些人认为说，不要碰到周占春，把他交保。那有人说不要碰到蔡守信，他恨陈水扁。陈水扁说他不恨蔡守信，但他认为蔡守信是恨他的，才会把他判这么重。不要这样子想，我认为二审的法官当然会比一审强。不管他的法律见解，或是他的资历，碰到案子他会比一审强。你看到是谁抽到嘛？谁抽到看他审案子，你就说他是公平不公平？不要还没有审，还不晓得谁抽到，就讲又是明装的暗装，难道不给高院审，给谁审？沈律师看起来高院是蛮谨慎的，今天特别开记者会啊，他强调什么？他们现在高院刑庭90个法官，除了两个退休，两个重病了，86人是要公开抽签，这是第一次哦，开放媒体拍摄人工抽签的分案情形，而且已经准备好高院最大间的这个法庭要公扁案的开庭，特别规定。你抽中了以后你不能随便中途绕跑啊，必须要提书面申请，交由法官会议同意才能退。显然高院是很紧张啊。其实扁案走超过一年了嘛，那法界哈，不管你是我不好意思像易宏讲说高院一定比地院高明了哈，这个你挑拨人家嘛，对不对？但是高院嘛，但高啊，不一定啊，不一定。我要是开刀，我不一定要给50岁开啊，你知道吗？我知道啊。但是，我先打断一下，因为高院。可以撤销地院的判决。那因为法界都在看嘛，所以我觉得他们是渐渐进步，渐渐有进步，随着时间在进步，这个是无可否认的。只有阿扁不进步，所以你看阿扁不敢讲9点、10点、11点，都是陈腔老调哈。但是我们也要注意到，每次郑兴柱去看阿扁心里有数，就是我现在讲的话，郑兴柱到外面一定一五一十照讲，所以他阿扁很在意他讲的话。会给社会怎么一个观感？啊，恁大家知吼，那是大家人拢有家己的代志，不应该。啊，变成是白手来，对，无代志做，你知呢？伊规日拢在想这个，所以他很多谋略，很多策略，所以基本上讲不恨蔡守信，很聪明啦。因为蔡守信其实对别人已经没有关系了，你恨他也没有用。不过他现在讲这句话吼，活下北色南色去洗胃吼，真的脸上挂不住呢。对啊，你说嘿，蔡守信已经人家被人家使用的一个棋子，那我们又有什么周末到蔡守信的家里去示威呢？但是他现在为什么说蔡守信已经不理他了？因为他现在是提高这个层次，因为后面下棋的才是重点啊。那阿扁现在讲说，我有信心，阿扁要试试，阿扁要出发，就好像他儿子说我要去当兵，阿扁要上高等法院，阿扁有信心，这个就好像当年老蒋北伐誓师以前对军队的训话嘛。你要出发的意见，干嘛公关有信心没有？所以我觉得有的时候，我觉得我们对扁家啦，对他们一举一动啦，对他们的一言一行啊，都还要去讨论的那么仔细哦。我觉得我回去照照镜子，也觉得很不好意思。来，谢龙怎么看？这个我当然今天看到这个陈前总统发表对9.1判决10点意见啊，对于他前几点那个他比较是他自己信心喊话的啊，那个我不管他啊。可是其实从第5点、第6点、第7点、第8点、第9点啊几个，我觉得还是有参考价值，表示陈水扁已经开始认真阅读这个判决书哈。那我们当然也要鼓励陈前总统，你应该要非常放力气在这里，不要再去讲别的事情，就已经有的白纸黑字的内容啊，其实。我在阅读他这个时候有一些句子，他在讲的时候我也有相同的怀疑啦，也就是说我也觉得他说的不是完全无据哦，我觉得这个是好事，也就是说从这里可以看出陈前总统对二审他要非常努力去判哈。不过我要讲他第10点哈，第十点很有意思哦，他这个第十点最重要的一句话哈是让我恢复人身自由，享有最卑微的被告黄毅权之公平审判的机会啊，不要小看这个，因为他其实在整体啊，你把它读下来以后，他在开始告诉是那个二审法官说，其实蔡守信怀疑啊，我海外有巨款哦，所以我要避送，所以我要逃走这件事情啊，我现在不是了，我现在要认真的跟你论，所以我不会离开台湾，我要跟你好好打这个官司，这个
对于二审的法官有一定的程度的说服力哦。因为我们如果回到是说，我刚听到我们的先进也有人提到说，如果今天是周占春判到底的话，也可能是判一样的刑度哦。可是周占春是想把他放在外面哦，他不是要把他收押的哈，就是差别可能只有在这里而已哈。那未来你说有没有法官也是这个见解啊？只要陈水扁前总统你愿意啊，非常好好来这个跟我法院论证，我说不定放你出去哦。谢总，现在引用的这一段哈，跟两天前孔杰荣讲的话是一样的。是孔杰荣说哈 ，Let him able to defend himself。是，而且他防御权的这一部分，就是辩护权的这一部分，那把，所以他开始走比较对的路哦。我觉得这一点我们导师也不能不看到。比较对的路，包括孔杰荣讲的啊，是不是要让他家宝回去好好去打官司啊？那个钱要不要拿出来？第二个，我们要进一步帮大家整理一下。扁家是不是已经达成共识了？他们就全力要去拼二审，所以现在不要寄望什么他会去缴什么两亿元了。我们等一下好好来讨论一下二审啊，扁家真的有机会吗？马上回来。